我们现在抵达法国 Paris， 天气超好，被二哥逼着要拍影片，所以我决定来拍一个这次来巴黎的 OOTD。 但是第一站呢，我们先来凯旋门，但我们因为还不能进去饭店 check in， 所以我们刚刚是直接在车上把行李挖出来，然后简单的梳化一下，车上变装。对，所以今天的第一套穿搭非常的有个性，还不是最时髦的哦。好啦，那我们就直接先走路去跟凯旋门拍照。OK， 你是哪里人？台中。哦，台中。哎，你也来这里玩吗？我看小吴。啊，我们遇到粉丝。那我们一起合照。我们刚是在车子上临时换的，所以我就先随便抓了一件全身比较个性的感觉。是的，合照，先走一个个性风，找到一个蛮好的位置，因为今天礼拜天比较没有什么人。没错，跟凯旋门合照啦。哥又来了，他在找人家做什么姿势，他在帮观光客拍照。我们自己办的这个巴黎若琳时装周 ，in 九月 September， enjoy， enjoy， 第一次来巴黎耶。这里是我们住的地方，房间超级大的，它是两层楼，外面还有个小庭院。就是一间 Airbnb 的感觉，这一栋大概可以睡四个人，因为客厅呢它有一张双人的沙发床。这是我们的浴室，然后这边有个很长的浴缸。我觉得它超过你的身高哎、欸，这绝对超过，好不好？你以为？来，等一下，入浴了，入浴了，哇哇塞，你可以的，哎谢了，太狂了吧！哇哦，这边看一整排。头皮精华我真的是超爱，然后蜜露水、面膜，一人就给他敷一片，要美美的度过每一天。哎、欸，那面膜超高级的，这面膜真的很好敷，真的很屌。然后这个我妈的最爱，双岛精华。然后这是我喜欢的蜂蜜水，然后它还有新出这个洗发精，洗发精今天用起来好不好？我今天刚用，这是那个护发素吧，头发的护发素。Yes。好的，我们今天一起来梳洗喽。哎、欸，没有，没有跟二哥。没有。看一下，这边是我的衣柜。进这间房间的第一件事情就是把我的巴黎时装周衣服全部搬出来挂好。我跟你们说，每一套都搭配。位置就这些，他直接霸占。我真的觉得太夸张，不要录了，不要录了，不要录了。第二天巴黎时装周你要穿什么呢？对，今天是我们的第二天。今天因为二哥你说你会穿西装，是，那我就穿这件洛梨绿的。哦，也是有点微正式，哎、欸，对，微正式的西装，然后里面配件白色的小洋装。是的。今天的行程呢，就是我们要去香榭大道的娇兰旗舰店拍拍照啊，买一些礼物送给。那个离谱们，来到娇兰的故乡 Paris， 一定要来一下娇兰的门市啊！这间是总店，整个装潢也是超级漂亮。Morning， 今天是我们在 Paris 的第四天吗？第五天了，哦、已经第五天了，哇，时间过好快。我们现在第一站呢要去拍白天的铁塔，巴黎铁塔。好的，我们现在上车了，要前往巴黎铁塔，而且我们要去拍另外一个机位，就是它是在一个巷子里面。然后有旁边有大楼，就可以拍到整根的巴黎铁塔。我今天总共带了三套衣服要来换，因为我第一套就是现在这一套是要去拍巴黎铁塔，第二套呢是要去巴黎歌剧院要拍一个娇兰的，就是小精品那样，然后就这样很奢华的感觉。第三套就是一个休闲的衣服，因为下午可能就是一些逛街行程之类的，我穿这样走在路上会热死，因为我跟你讲，现在巴黎是这个热浪来，对，它是热浪，然后每天都30度，就真的很热。但是因为我这套西装外套，我真的是非常喜欢这套的搭配，所以我今天硬是把它穿出来。待会拍完照，我会马上把它换掉。我跟你讲，不然你就会一直说 ，My God， 我热，我快不行了。哎、欸，我真的很不耐热。我昨天穿了一件薄长袖，走在路上我就已经快热死了。他说什么？他快中暑。对，我这次来巴黎呢，真的觉得包车非常的方便。其实真的，谢谢来旅游。小梦是最棒的导游，真的，他真的超好的。然后他说我们最棒的客人，而且他觉得很少载到这种客人是一直在逛街的。他说。我们只要进去一间店，好像就有想买的东西，有想买的东西，然后就出不来了，超好笑。可以指定他的小梦，他姓梦。我们现在抵达这个拍摄铁塔的机位，给你们看一下，锵锵。好的，现在普星找的这个点是网络上非常红的景点，因为旁边是一个有花的一个店，
这样子拍超可爱的，后面是巴黎铁塔哦。摄影师，大姐，二哥多一点，我拍到你的手。哦 ，OK OK， 哎呦，好欠拍哦，那我也要拍。Love you， 这个脚。学院风是黑双很好走的 NB 鞋，哎、欸，我真的觉得幸好现在这个时段还没有到很热，所以我穿这样子刚刚好，觉得有点凉凉的风。因为我们很衰，我们刚好遇到法国最热的两周，热辣没有。其实我们是穿幸运，因为真的吗？还没有之前他们是在下雨哦，哦，宁愿热也不要下雨。对，要前往第二个点，就歌剧院。所以我现在要换了一套黑色的比较宫廷风的洋装，然后配一条珍珠项链。他刚才车上换衣服，超扯。平常拍照都是要这样子赶行程，现在已经抵达巴黎歌剧院。二哥抛下了我，对，很明显我们少了一个人，因为呢他又跑去 shopping 了。你知道他昨天就跟我讲什么吗？他说，哎、欸，那个明天你们要去那个什么院，我就不去了，我懒得去。我说你不是懒得去，你是想去购物。没错，我们现在已经进来里面了，要排队买票。进来之前呢，还要过一个简单的安检。像这种比较有点像古迹的东西，他都会怕可能有带什么易燃物啊，对对对，那种危险，所以他们都一定会过安检检查这样。OK， 我们现在已经买到票了，可以直接入场喽。一张票呢是15欧元，但它有分票价，就是如果你是要导览的，就会再贵。然后是有时间的，它是一天这样。10个小时哦，对，我们主要呢就是进去想要拍拍照、欣赏、参观一下，所以就不太需要导览。哇，很壮观，但人还蛮多的。刚刚带着娇兰的小金管在这边拍了几张漂亮的照片，那现在我们就是要离开这里了，因为我跟你说这里面人真的超级多，每个人都想要拍照，所以呢你如果想要拍到好的位置就必须排队等待。你想要在比较没有人的时候，我看网络上是说可以傍晚的时候来，就是这歌剧院已经快要闭店的时候来，可能人就会比较少。这里面的纪念品店，看看这个，哇，歌剧魅影的小吊饰，芭蕾舞鞋，因为他们会在这里表演。因为我在网络上就有看到他们这个芭蕾舞鞋，然后就是一个吊饰，可以吊在这里。哎，好像可以买。对啊，我要买。那你也帮我买一个，好，因为我妹妹是学跳芭蕾舞的。小时候，小时候，这是比较小的芭蕾舞鞋吊饰，9欧元，这是比较大的。看这只超可爱，它很不明所以。好想买耶，穿这个芭蕾舞鞋超可爱。你又可以挂在你的云朵包上。好，我要买。好扯，很明显我现在又换了第三套衣服。今天不是第三天哦，同一天，而且甚至才出门大概2个小时。没有，因为我们刚才已经不是工作要拍的照片已经拍完了，所以我们现在就换一套比较休闲一点的。待会下午呢就是去吃饭，然后吃甜点跟逛街。各位现在才12点，他已经换第三套了，而且他是连发型啊、耳环怎么办？我应该戴帽子的，还是待会直接去买一顶？那件 miu miu 超可爱，是我在台湾的华泰名品城买的，我们去逛街的时候买的。哎、欸，我今天这件跟你超搭的。你看我这件是 Lara 的，然后我把长袖，他是把袖子剪掉，或者是长袖，超荒谬的。那时候大姐问我说，这什么牌子的？我说哦，是 Lara。然后他问我说，他说如果我跟你说这件是 LV， 你会傻眼吗？我说我会心里想说，你到底是赚多少钱？我刚刚那件黑色洋装就是直接脱下来给大姐穿，因为你们他这次就是被我们骗来了，所以我也跟着换三套。好，我们现在准备要去吃川菜，今天吃个川菜好了，因为其实我们已经吃很多天都是意大利面啊、披萨，吃一点别的。没错。来吃这间川菜是在路边随便找的，因为实在太饿了，懒得排队，那我们就坐外面吧。今天天气蛮好的，今天天气凉凉的。耶、yeah, ，这是他的菜单哦，超想吃这个，好茭白，茭白笋吧，然后还有炒饭啊、白饭那些。我土豆丝，那我要清炒的。好，清炒土豆丝。二哥你要？哎、欸，我要这个炒茭白肉丝。好，我现在很焦虑哦，因为我觉得我头发很乱，忘记戴帽子了。然后我的头发已经有点不卷了，因为我昨天没有洗头。哦耶，上菜了！哎，它其实很大一盘，很大一盘，而且我还点高丽菜，可是我们只有两盘蔬菜。Oh my god， 没关系，吃不完我们就打包。嗯，蛮有味道的，土豆丝很好吃，好吃。二哥觉得怎么样？我快饿死了。哎，刚刚那个送菜小哥讲中文，帅哦。老板也是会讲中文，没错。口水鸡，这是我们的口水鸡，看起来很下饭，而且酱很够味的感觉。嗯，哦，
好吃吗？像很好吃，可是肉有点柴。吃了这一餐是多少？你们猜多少？我对欧元是没感。我也是30欧。30欧。哎，拜拜，这影片到这边结束。OK， 真的很抱歉，我们昨天是236，超级没有概念，一到就30欧了，一到就30欧，103，其实还可以，还可以啊。03，我们昨天吃236，3500，3500，一人1000块，3500，以这样子来说算 OK 啊，因为欧洲我觉得好贵，好啊，但这边的物价就是比较高，就是至少我们吃到算觉得算好吃，没有到很雷。是的，团结一下我们的亚洲，就是它的味道是中规中矩这样。都来欧洲了 ，French。谢谢，好了，我觉得我不需要录他了。Sorry， 哎，我谢谢这位哥，你知道他走进这间小店买什么吗？他买一个蒙娜丽莎的 skirt， 他买这一件衣服，他说哎10欧很便宜耶。No skirt， 哎，这真的蛮好笑的，超可爱。他现在还想逼我们买团服，哎，真的不可能。真的不要吗？不要，你有种穿这个去罗浮宫。因为我不敢，我当然敢啊。那我不敢跟他走在一起。想他什么都敢。超可爱的，我哪条船？好可爱哦！好的，我们又来到这个可怕的地方。是谁说要来的？我们现在在老佛爷百货的男生馆，他们两位要去蛇令的专柜找一件男生的衣服。好可爱的！哎，有白色，我想要。我要买这个，我想要白色的帽子。现在已经从蛇令出来了，我莫名其妙要买了。而且男装哦，这是男装哦，这真的很好看哦。台湾还没有，刚刚有特地去台湾逛。对，新一季的，然后这边先上。重点是这边的这个蛇令还给我们这个限量的水瓶。哎，这个不好拿，哎，大家一般都是去给那个，就是保特瓶啊。嗯，你都是高级水。哎，这个水看起来真的很高级，而且就算你水喝完，你也可以摆在桌上当个装饰。对，是这样喽。我们现在回饭店，把我们的战利品全部都放好之后，现在呢要出发去吃麻辣锅。数酒香，然后我们全部换了一套就是非常随性的衣服，以防吃那个火锅啊身上会有臭味啊喷到之类的。巴黎的晚上快7点钟，天还是非常的亮，你们看都是一直在这种很堵车的状态，所以我们现在到餐厅可能已经差不多8点，我们一路塞到现在已经7点38分了，总算抵达。那我们现在要前往那一间火锅店，就是这里。哎，它的门口有浓浓的麻辣锅香味。Go， 它的装潢其实真的就是很中式。很爱台湾吃饭。店员都会说中文。好，我们来点餐吧。点餐时间。然后我想要那个虾滑，特色虾滑。这边有那种海底捞的香菜丸子。香菜丸子。各位，我们的餐来了。我们点了一个番茄锅跟一个是麻辣锅。这是虾滑吗？对，虾滑。它的虾滑长这样。他说是招牌虾滑。招牌虾滑。闭嘴！你先闭嘴。这是老板推荐的酥肉。哦，酥肉啊，这下去煮吗？还是不用？这好像可以直接吃哎。嗯，这炸肉肉的。嗯。真的会有那种夜市排骨锅感吗？就是热量排骨锅，吃一块之后停不下来，真的。你不要吃太多，你的胃有限。我们没有点很多啊，2盘肉而已。来吃一下这个香菜丸，超好吃。对，刚刚大姐吃了一口，她说超级好吃。哦，真的，好不好？嗯。因为我们是喜欢吃香菜的人，就觉得它很香，可是完全没有啊，闻不到香菜味，没有那种浓厚到不行的那种。它感觉比较像是那种水饺里面会包的那种，对，有点肉馅。那我比较，我比较喜欢那个虾滑，真的。嗯，好的，我们现在吃完晚餐了。刚刚这一餐数酒香呢是110欧元，大概也是3000多台币。其实我觉得好像还行。这边的中餐好像都是算便宜。应该如果我们吃海底捞一个人，应该这样算下来也是台币应该有个3000。那现在我们要慢慢的回房间咯，那就先这样咯，今天的 vlog 就记录到这边。那明天会不会继续录呢？大家晚安，再看看。我看应该是不会，所以喜欢。记得帮他按赞订阅一下。没有，可是明天我们要去很多法式甜点店，还有那个什么花神咖啡厅，都很值得记录哎。好啦，我会打起精神继续拍下去，也不知道剪不剪得出来。谢谢，拜拜。OK， 今天是最后一天了，我们现在呢要出发去花神咖啡厅。我们今天有比较早出门哦，9点而已。那抵达了这个非常有名的花神咖啡，现在早上9点多的时间，已经有人在排队了，满满排队区。然后你们看，它坐户外非常的漂亮，但人真的很多，它生意很好哎。
等了三分钟，真的三分钟就进来了。然后外面是做户外，有点不知道要怎么点，所以决定看着 Instagram 上的照片来跟他点餐。点了超多，已经上餐了。好，我点了这个热巧克力，你可以把奶油加进去，哎，甜到爆，但我爱。哎，这可是还在咳嗽，硬要喝甜的。我随便拿，这是个坏孩子。他晚上还喝可乐，我就看他多会喝。晚上再说。不能呼吸，哇，不能呼吸。我拉了这样，他说我不能呼吸，我说你要不要喝水？不要，我起不来。超我很好。Oh my god， 看起来非常的欧式，很美味。来，二哥点了这个浓汤，感觉超好喝，很香哎。这一定要喝，汤我真的是心心念念。感觉超好喝的，而且好，里面好像蒸蛋，它有点像焗烤。整间店我最想要喝的就是这个东西，它是洋葱汤。哦，是洋葱吗？嗯，超甜。啊，你说它的洋葱是甜的、哦？嗯。好好喝。满分十分给几分？十分。哇，这么厉害，那我要喝。超爱洋葱。我现在把我的 chocolate 倒进去，哎、欸，很烫哎、欸！啊，可以加这个奶油，简直就是我这个蚂蚁人，你知道吗？超好喝，而且这个奶油是冰的，巧克力没有想象中这么烫，所以你可以直接这样子沾着喝，太爽了。我敢说这是我喝过最好喝的热巧克力，真的假？真的。吃看这个，这看起来超好吃。我们甚至不知道名字，我们只给他看照片。里面是起司火腿。哦，对，很好吃，因为外面的这个面包是有烤过，然后脆脆的，里面是有起司跟火腿，感觉很厚。好吃的花生咖啡到底多少钱呢？87，87哦。记得我们在巴黎的口号吗？记得。一二三 ，Go！ 天天看帅哥，帅哥天天看，天天看帅哥，帅哥天天看，请记得。我们刚刚，我去上厕所的时候，对，这是他发明的口号。天天看帅哥，帅哥天天看，天天看帅哥，帅哥天天看。吃饱了，我跟你说，这附近又全部都是精品，我有不祥的预感。他们说下一站。要去爱马仕看一下，因为我们这趟来巴黎都还没有踏进爱马仕看一下。这一区呢就是巴黎左岸区，所以它这边也是有蛮多看一下下而已。我们的卡已经刷爆了，所以我们真的只是去参观，可以逛到这个危险又迷人的地方了。希望我能平安走出这里。 Go！ 现在正在左岸的这间爱马仕里面，这一间爱马仕超级大，间是我遇过最大的，整个超像博物馆，但因为里面不能拍照跟摄影，所以我只能在这个小角落分享一下我的心得。因为居民物他现在正在看他喜欢的手环跟戒指，那我已经卡刷爆了，所以没办法继续逛下去，我只能很冷静的坐在他们爱马仕的沙发上休息等待他们。但我刚刚其实有在这边看到我一直在找的一双鞋子，可是它 always 没有我的尺寸，这边最小就只有38号，我要穿35号，所以只能当省钱咯。跟那双鞋就是很没有缘分，但那双鞋真的很好看。居民物买了一些小皮件跟戒指，那没有买到包包是因为巴黎要抽号码牌才可以买包包。原本以为说还可以碰碰运气，可是不可能，这边就是一定要照规矩，一定要抽到号码牌才可以买包包。每天有10万人在网络上尝试这个，所以我们三个每天都预约，一直失败，就看运气啦。司机小梦姐她都说她之前平均60天每天都预约，只有中一次，所以就知道这个有多难约。那如果真的能约到的话，就代表你一定可以成功买到包包。所以下次你们来的话，可以提早，哎、欸，也不能提早、欸，哎，也不能提早预约，因为你没办法约，你就只能碰运气，因为他只能预约隔天。而且这边还蛮酷，他们买包不是跟那个 sales 买，他们要到你预约成功，你才有机会可以看包。你要到另外一个区域，就会去问那个品牌经理。但是你如果没抽到，就你连问的机会都没有。没错，所以希望我们明年可以抽到包包哦。真的，加油！哎，他们说他们肚子饿得要死，所以要再去吃我们饭店附近的一间佛越南菜。然后那个佛是真的蛮好吃的，我们前几天有去吃。现在他们饿到快昏了，所以又说要再去吃。那位二哥健步如飞，我就再换了一套衣服，待会要来拍一个穿搭照。佛店今天做室外，因为巴黎这边节能减碳，所以呢，它室内跟室外温度是差不多的。
巴黎时间晚上快八点了，天还是这么的亮。那我不得不说，他们做室外真的是非常的舒服，而且很漂亮。哦，赞！只有汤的，谢谢。佛的汤就是真的是超赞。我们吃饱了，现在要慢慢走回我们的房间收行李了。好啦，那这次的巴黎算是两日的 vlog 就到这边。如果晚上还有再去别的地方的话，不一定会录。好啦，那就这样咯、欸、这影片就是在交代大家不一定会录，因为我也不确定啊。好啦，反正想要看其他我们更有趣的巴黎之旅的影片，都可以去看小吴跟大姐的频道。那我们下次见，拜拜拜拜。